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宅。之前在世界频道就常常看到有人在喊求带七公，或是求大神帮忙打红七公。到底什么是七公呢？神盖七公是53等的豪杰路副本，推荐战力是10万，但这个副本完全不能挂自动，因为红七公的技能伤害太高，挂自动一定会死掉的。打红七公的关键就是补血跟闪躲，推荐各位携带会补血的伙伴，像是手厨的穆念慈，或是黄蓉、英姑，升到二星的华珍也可以补4%的血量。还有就是要熟悉闪躲技能，闪躲的冷却是5秒。接着就来说明一下如何打红七公。红七公的普通伤害很低，大概几百滴而已，可以忽略掉。红七公的技能有以下几种：动地舵，红圈范围晕眩，晕眩时间非常久；岩沙金龙坡，直线范围伤害会短暂晕眩；吐口水点穴；降龙十八掌，伤害极高。前置动作是金龙环绕，要特别注意闪躲的就是动地舵跟降龙十八掌，看到这两招的提示出现就马上往外闪躲，另外两招都可以不用躲。原来打红七公就这么简单，没错，只要注意红动地舵跟大绝招，再配合会补的伙伴，就能轻松打败神盖。接着就看示范影片，在轻松愉快的气氛下学会吧，学会之后赶快去炫耀一下。以上就是这次的影片，如果还喜欢的话，帮我在影片下方点个喜欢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分享这支影片给你的朋友，有任何建议或问题都可以留言给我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